先跟大家深深的一鞠躬，感谢大家，谢谢。一字排开，深深鞠躬，感谢每一位选民拿下将近13万票，小民参政，欧巴桑联盟超越亲民党、台湾激进跟绿党，异军突起，成为国内第五名政党，一系爆红。大家打来的第一句话都是哦，恭喜恭喜，我们都会觉得好开心哦，真的是被恭喜到。这个恭喜背后，我们到底留下了什么？成为第五名，但得票率不到3%，未来政党补助金0元，而为了选举奔波募款，总共461万，扣除保证金260万，经费只剩201万，平均每位候选人只用15.4万打选战。目前的选举制度还是用保证金选举人数来计算取回保证金的这样一个制度，都会让我们的小党越来越穷，每选一次就是穷一次，小党全部都变一级的平党。2017年成立，关注儿童权利、亲子友善等议题，但相比大党，小党在政治影响力微弱，政治现金或募款难度更高，每选一次几乎耗尽党内储蓄，不断恶性循环，使得小党在选后能量快速耗尽。这个本土草根的女性政党，这女性这两个字呢，它不只是代表女性，它为什么会被标注出来？是因为它有一个弱势者的处境。现行选举制度压缩生存空间，小欧盟提出保证金退回门槛、小党补助等建议，期盼透过修法保障权益，而非选后泡沫化，理想抱负难以实践。三立新闻刘社长台。